次爬终南山该道跑，楼上 bro let's go。坐730路公交车，南舞台下，先到南舞台游客中心。南舞台禁区大门从这进，在这坐摆渡车，上车，坐车25分钟到达停车场。旁边就是登山步道，开始正式登山。神秀中南火龙洞，我去，这叫火龙洞。这还有冲呀，冲啊，兄弟们！终南山南舞台，结缘之地啊，尘苑之上，继续啊！崂山 bro let's go！ 终南山的红墙打卡点，上照片。王维诗里的终南山，大家知道是什么诗吗？距离山顶还有3公里啊，1小时就上去了。早知道刚才走上来就行了。南舞台的话，就是灵应台、清凉台、文殊台、观音台，还有一个舍身台，在这儿。一会儿带兄弟们去看看。哇，不是嘛，我感觉这个门也挺出景啊。上照片。咱继续向上。好，黑虎殿。千年古树，相传是唐太宗李世民亲手所在。到达520打卡点，已经走了520个台阶了，还剩480个，一不小心就要登顶了。终南山佛教文化院，他们的雪还没有化。上面就是紫竹林。我感觉这个应当有点历史了。圆通宝殿。体测林黛玉，华山特种兵，这不说的林妹妹吗？严励志直贴，继续向上。登山环道，登山挑战道，走哪个？那肯定回家，走这边。回家。哇，不用了，你们看这美不美？快给我拍照片。你这带的啥？哦，这是伊利制药咳特灵，中西结合治咳嗽了。现在天气太冷，我怕感冒咳嗽啥的，我买点备着。朋友们，咱走去下一个地方。这台阶虽然不多，但是每一段都挺陡的。从这边上去是观音台，这边过去灵应台，我们先走灵应台。啊，好，我去点吧。天那么热。拜拜。我走着走着下雨了，有没有可能是树上的雪啊？大将军大才呀！这雪后的终南山真的很漂亮啊！到达1314打卡点，这写的是我始终觉得站在这里的应当是2个人。哦，后面有1、2、3、4，好几个人呢。这上面掉雪，看就砸不着我，但是能砸着你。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现在我们在远处看见了这个叫灵应台，跟我去看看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灵应台的脚底下了，在灵应台这边就能看到舍身台遗址，在那。灵应殿从这上。灵应台的最高点。崂山 bro let's go， 崂山 bro let's go。接下来带兄弟们在灵应台上看看风景。哇 bro 们，这边风景绝美啊！崂山 bro let's go。接下来带大家看看不老松。朋友们快看，这就是寿比南山不老松。
再从这个角度上看一下，我这个树确实大。哇，这个树上的雪很好看。咱来早一点就更 OK 了。清凉台，就这个。接下来我们去文书台，从这走。这个有点《西游记》里头的感觉啊！不是吧？从这就能看到林荫台还有清凉台，还是很好看的啊！我在文书台这，祝大家成功上岸。文书院，现在在我们眼前的就是观音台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去观音台。这已经有个雪人了，红它就一个瓣了。通往观音台的这个搜索特别像把伞。建于观音台的圆光寺，海拔1688米的云顶天宫打卡点。南五台圆光寺，在这带大家看看云顶天宫。在观音台送给大家一幅水墨山水画。哦，美，我只欣西安的美。西安的物美与有浓厚的意思。带大家看看这边的水墨山水画。不是吧？观音台这边现在变得更清晰了。带大家看看终南山的日落。云顶天宫林荫台亮灯了。